14年了，日子过得真快。对中年以后的人来讲，10年、8年，好像是指缝间的事。可是对年轻人来说，3年、5年就可是一生一世。和世君从认识到分手，不过是几年的光景，却遭遇了太多太多的事情，仿佛经历了一场又一场的生离死别。连梦就和你拥抱，再没机会。